姑娘，大姑娘，你长得嘴张大大干什么？嗯哦，看你的身板，啊，宽宽的。我们是有啤酒肚的。哎呀，哎呀，这小脸是越来越肥嘟嘟。嗯，这下嘴唇都要看不见了。以前你是没有的，回去你奶奶老嫌瘦。瘦四五个月的，他还想瘦。我说那么大胖干嘛嘛？奶奶说圆圆的好看嘛，可爱嘛。那也要养得起来，能圆圆的。哦，圆不起来，只能借口说好这样轻松，好棒，是不是？哦，劲很大，力气很大，我们几个月就要走了。我不吃，我不吃。是不是要换了？辣吗？辣了吗？刚才呜一声，那是屁，那是屁臭。他有时候放屁也臭，屁也臭啊。嗯，那一听都是空屁的声音。哎呦，我还以为是拉臭了。跟我走吧，那王子。来，这空屁一响，你还真当是黄金一万两要给他抓呀？哎呀，我还以为挺大的呢。真的，他喜欢这个。那个绿色的吗？哦，嗯，这有俩大眼睛瞪你。你要变得跟他眼睛一样大是不是？脑子可以踢了。那你考过老皮太多了。好厉害哦。你不知道我喂奶的时候那个脚蹬的呀，屁股一直要翻过去，我真的是用脚丫夹住了。那喂奶都是不安分。最后被你给踢坏了啊。踢得可溜了。做贼回来了。做贼，做贼你就轻一点。睡得可香了。吃得可香。睡得可香。刚睡，我刚抱手上睡没一会儿，我就给他翻下去了。现在顿顿都有鱼啊。刚好今天去买，要不然顿顿都有鱼啊。好吧，想想看看看。中午有鲫鱼汤，晚上是萝卜鱼。年年有鱼，这都快奔上天天有鱼了。那既然去了，有这两天还有的吃的，今天才买回来的菜。应该不会喝人醉了吧？我 OK 好，还有喝嘛？还有一点，那是我喝的多，我今天喝的少。你呢？我这已经抓不下了，一口我来嘛。好，想你。你喝几碗了？两碗，这个第二碗。我喝的少，我再喝。这个第二碗吧，应该是。不让他喝。因为炖猪心，我就敢喝的少啊。今天我聊的少。我也喝了两碗。你不止了啊？我就是两碗啊！你今晚突破记录，经常这么会喝吗？新鲜的好喝一点。我是想吃肉，想吃猪心，饿得很。你这叫啥？缺心。你才缺心眼。缺心眼是要多补心。嗯。记吧。等医生回来又睡着了。不会，他在酝酿。他估计还是左看看，右看看。轻一点，轻一点。你看怎么一下三个人了？今天怎么回事？有点懵。继续比赛。这才睡多久？半个小时，最多半个小时。
继续加价。